间的哈。我们今天就是刚提到了哈，就是要开始谈有关文献回顾的一个重要性哈。像刚刚你会发现，我语料找来了，然后呢，对不对？语料也整理的，但是你就是要问，然后呢，对不对？因为有时候你有一堆的语料，你不知道怎么办，你不知道做什么东西，对不对？这种情况下呢，哎，就开始去找相关文献，哈。所以呢，我们今天讨论的文献回顾，也有人叫文献探讨，哈，就是你在那个。在人家的学位论里面，你可能看到的是文献回顾，或者是看到叫文献探讨，因为它就讲同样的东西。然后呢，它大概分成三个部分来谈，一个是文献回顾的性质，然后呢，另外一个是文献的来源，那另外呢是文献回顾你要怎么写，它有几个重要的原则啊。好，首先呢，什么是文献回顾呢？它就是要把跟我们研究主题有关的文献呢，去做一个有系统的鉴定。安排跟分析。好，换句话说，很重要一件事要做什么呢？就是第一个，你要对文献做评述，也就是 review。 换句话说呢，不是只做摘要啊，很多人只做了后面这件事情，去做 summary， 去做摘要，可是你忘记了他还要去做评述啊，你要去评论他，不只是叙述，你还要去评论他，这样啊，然后去做一些综合，因为你可能整理了三个、五个，甚至很多个，或者说不会是只有一个哈。原则上我们不建议说文献回顾只做一个哈，那这样的话太单薄了哈。那你只要做了两个人以上的话，都可以去做一个综合的功夫哈。好，那文献的来源，我想大概都知道哈，你报告写到现在哈，大概常看到的几个就是，要么就是学术期刊哈。那当然还有图书啊，但是图书你要考虑它的性质。如果它是这种概论性质的图书呢，那它通常不会成为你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文献整理的对象。比如说，好，现在你要去做课语的这个颜色词，那有可能罗兆群老师他有个课语法会去提到里面某一章里面的某一小节的某一小段会去提到颜色词，但是那个东西太单薄了啊，它我们不建议它当做你的重要的文献回顾啊。那有的书可能就是说，好，我的书名就是以颜色词的分析 ，OK， 那这个你就可以把它当作一个比较重要的文献这样啊。好，那另外呢就是会议的论文，会议论文跟学术期刊不一样，那不一样的地方在哪里啊？有谁可以告诉我，他们不一样的地方在哪里？简单说，他们有什么不一样？研讨会，对，就像研讨现在通常是他正在做的东西，是最新的，成熟不成熟还不定，他可能就是已经做了一半，大概有初步的成果，他就可以去发表了，研讨会大家就可以去发表了。可是你要进到什么程度才能进到学术期刊？你要整个做完，整个做完成果确实是漂亮之后，人家才会收嘛。研讨会可能是成果不漂亮，他也照样收，对不对？你做的不好了，当初想法是有觉得有可看性，然后做到后来是不好的，研讨会是可以去的啊。但是学术期刊就会造成我们不收，所以学术期刊相对来说，它跟你研究主题可能已经是你一年后、两年后，甚至三年后、四年后才会去正式到期刊去发表，就你还要再经过中间很多的修改，或者是做它比较是在做文字上的一些整理。研讨会他比较不注重那个文字叙述本身的问题，他主要是说你这个想法是不是可行，你的成果初步看起来是不是漂亮，这样哈。所以跟他让一让，你这样可以发表的，研讨会可以的，我们就叫初步成果是这样的。就是我可能一天做一百个人，可是我做了十个人，我有十个成果，我可以在研讨会有可能就可以发表。是审稿还是会喜欢做完整？因为审稿你去看研讨会审稿都是审摘要。对啊，那摘要我可以成果没有，还没有，我只做初步成果怎么样？十个人我各有十个人的推测，对不对？那个叫初步成果啊。最后一百个人去否定前，最后一百个人去否定前面十个，可是他已经收了你了，你可以发表啊。所以研讨会可以是承诺作品，研讨会不是每次说，比如说我预测怎么样，然后可以啊，可以啊，叫他们收吗？收啊，只要你东西让他觉得你的预测是可行的。所以他们会去判别的吗？他为什么要去审？就是要去看你这个做法是不是可能发展成一个好的结果，或者说照你那样写起来感觉上有可能的话，他都会收啊。啊，但实际上后来做出来，我们会不会发现啊，不行？可是已经收了，你还是可以发表。
可是这种东西我们就不会把它写在学术论文了，就不会到期刊去发表，因为你已经会发现啊，不行啊，我做过这种事啊。就当初第一次是，哎，做前面一点觉得还不错啊，我们就去投了，他也收了，收了就进去发。后来半年后，这个论文通常期真是会大概隔了半年左右嘛，做到那时候就发现不行，都有可能啊。所以研讨会你会发现有些人后来他是没有发表出来，没有再继续写生论文，就是因为看看结果不好，甚至小成果都可以去发表，但是学术期刊他会希望你成果比较完整或比较大一点的情况，对吧？好，所以这是会议论文一个比较不一样的地方，所以他们构想只是在一个初步或者进行到一半的，你都可能在会议上面看到，所以它不见得是很完整的一个一些东西成果出来，是吧？那研究报告呢？基本上在理论上是做完了，可是他没正式发表。就像我们写国科会有国科会计划报告，然后就算研究报告，但没有正式发表。好，那个会有点不一样。对。可以，可以。他如果有，他们会有个会前论文集。啊，会议论文其实有分两种，一个叫会前论文集，那个基本上就是他在发表之前已经写好的东西，可是发表之后呢，会有有的会有讲评，有的会有人发那个讨论，那有的会再发所谓的再出所谓的会后论文集。那会后论文集的话，他就会再经过审稿，就是你写完的东西，然后参考那些的意见之后，你就改完，他再去帮你审看要不要收到他们的论文集里面。那这两种的话，在我们的学术的计算里面，前面的话它比较不算正式，后面才算正式吧，比较被接受，视同等同学术期刊。那如果说他没有做事后的论文集，会前可以用，但是那个东西就没有价值，就你看他这个排序基本上就是有它的意义的了哈。就说学术期刊基本上是最正式的，好，或者像图书，我哥就跟我讲分两种，一种是专题的讨论的，一种是那种概论性质的。那专题讨论对我们来说是它重要性比较高，好，因为它也算是正式出版的东西。那到会议论文就要看，如果它是会后论文集，就等同学术期刊或者等同图书。好，那如果是会前，那就不算正式发表。好，那研究报告基本上都不是正式发表的东西，他要去写成会议论文，去投到前面的会议论文，或者再写成做完的东西投到学术期刊。啊，所以他们的这样排序是有它的意义的。好，但是用都可以用，你都可以引，都可以引。好，只要他有书有白纸黑字写出来，你都可以引，但它的价值是不一样的。好，哦，然后再来可能是他自己个人做的那种，比如说问卷调查，不限定这样是一样的。如果是个人做的话呢，就要看他有没有写成正式的学位论文。如果被写成学位论文那种调查，你都还要去，因为你必须去知道他整个研究方法这些东西，所以他被写出来的情况下，你怎么去猜他的东西是怎么弄出来的？我现在看到 data， 我不是这个 data。它的背后，它的设计过程跟的话，你这东西不好用。好，然后你刚才讲一个，网络最大的问题是，第一个它有没有出处？比如说有人会告诉你说，我这个是抄哪一本书？好，存在网页的话，真的非要用不可的话，你就用，那你就要交代网址，我就在上面注脚，说这是引自，最好要有作者。如果没有作者，我就说我是参考某个网页，网址一定要附。我不管有没有作者，网址一定要附。好，那个一定要附网址，让人家知道说我不是凭空抄来的。可是那如果像报纸哦，报纸资料啊，在它的下面的，看不到的那里的，对吧？就像那个网络一样，你不要用可以，但是那个都对我们来说都不是很学术性的东西。好，所以你要用会员，就是你要交代是哪一天哪一种报纸的哪一天哪一年哪一月的哪一个版本哪一个版面，这样就是写出来的。好，还有问题吗？好。